是你带我来到这个世界，是你一直陪伴着我。怎么表达我的爱呢？唱首歌，他一定循环那首歌无数次了。做顿饭，除了沙拉想不到别的菜式。讲笑话，一个人的幽默太冷清了。表达爱，我有我自己的方式。我爱你，想你看见。我是王一博，这是我的表达。